大家好，今天的这支影片呢是要来告诉大家交易中心，也就是你要看盘的时候呢，哪些工具呢是比较常使用到的，以及这些工具呢是在哪边。好，那首先我们在登入完官网之后呢，点选到交易中心里面的专业版。进入到专业版的时候呢，首先你会看到有一张图表。K 线图的部分，以及右边呢就是这个币种它的一个目前买卖的价格以及买卖的数量。那右下角这边呢是你要买入或者是卖出的一个界面。那在左下角这边呢是一个就是你当前有的订单或者是你曾经有过的订单。好，那我们先从图表开始，因为我们今天的重点呢是在于说工具在哪边，以及你要怎么去使用它。好，那一开始呢，你如果是用笔电的话呢，是不会有看盘的工具的。那这个时候呢，你要先按你键盘上面的 F11。按下去之后呢，你会发现有一列工具跑出来。那这个时候呢，如果你觉得画面是很复杂的，你可以先把这些指标给它关掉。那如果你个人呢是习惯去看这些指标的话呢，那也可以不用关掉。好，那我们把这个关掉，删除。好，点选叉叉之后，你就会发现这些指标它都会全部不见。那以及底下的这个成交量的部分呢，也把它删除。好，那再来呢，一开始进来的页面呢会停留在15分钟。那我们先把它调整成1周。好，那这个时区的部分就是随个人的喜好去做一个选择。那但是我会建议，就是如果你一开始不了解这个品种的话，先切换到最大的时区去做一个身家背景的一个了解。也就是说呢，你可以知道最低的价格呢，曾经是在173块美金，那最高的价格呢，曾经是在接近2万美金的一个状况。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讲一下工具的位置。第一个箭头这边其实指的就是你的游标，你想要换成怎么样的。那我们从十字线开始，如果你今天选择了十字线的话呢，你点选到的点位呢，你就会发现有一个灰色的十字虚线。那这个十字虚线主要就是帮助你知道说目前的价格是落在哪一个地方。例如说我现在停留在的这个点上面，它就是5513块美金。那第二个呢是原点。点原点的话呢，就是你停留的点位呢，它会呈现一个圆圆的状况。那其实跟十字线的一个功能呢是没有相差太远的。那我个人会比较习惯使用箭头，也就是这样子，比较不会有十字虚线的一个干扰。那这可以依个人的喜好去做使用。那再来我们看到第二列。第二列的话呢，是你最常使用到的一个工具吼。那我们比较常使用到的第一个呢是水平线的部分。水平线点一下，它会出现一个框框。那这个时候没有线，主要是因为你还没有找出你要画的点在哪里。例如说，我想要知道这个点位它的价格是多少，我可以点一下萤幕。这个时候就会跑出一条水平线来。那这个水平线主要的功能其实就是帮助你去知道说这个价格它的一个价格的在哪边。例如说现在这条蓝线的位置是8795块美金。那同时也可以帮助你去知道说这里是一个主力点，还是说它是一个支撑点。好，那它也可以更改颜色。颜色部分可以自由选择，你切换成什么样的颜色呢，它就会跑出什么样的颜色来。那旁边这个呢是粗细，从最细的到最粗的。那你也可以去更改它的样式，你是想要实线呢，还是想要虚线，都可以去做一个选择。好，那如果你不想要这条线，你觉得画错的话呢，你可以把它删除，按下垃圾桶，它就会不见了。好，那我们再找出来一次，点选这个框框，选择水平线，那点选位置画上去，这样子就可以了。那记得，如果你确定了这个位置就是你要的，要记得点一下你的萤幕，
这个时候呢，你的这个框框就会消失，那线就不会再随意的乱动了。好，那这是第一个工具。那再来第二个工具呢，我们要使用到的是射线。射线的主要功能呢是标示方向，不管是上升的方向还是下跌的方向，都可以用这条线去做一个标示的动作。那我们点选射线之后，先选择你的第一个起点。点下去之后呢，这条线它还没有固定住，主要是因为你要再找到第二个点，因为一条趋势线，也就是一条标示方向的线呢，它必须要有2个转向点才可以画制出来。那我们点选第二个点，在这里点一下，这时候你就会发现线呢，它已经固定了。好，那一样可以改颜色，以及调整它的粗细。那一样，如果你想要删除的话呢，可以按这个垃圾桶。那如果你确定这条线就是在这个位置上面的话呢，我们就再点选一下萤幕，让它固定住。那以上这2个呢是比较常用的。那再来介绍第3个工具，我们先把这2个移除掉。第3个工具呢，在这个有个3叉戟的这个资料夹里面，点选进去之后呢，会看到一个斐波那契回撤。那斐波那契回撤它的一个主要功能在于说，去画出这个波段，不管是上升波段或者是下跌波段，它的一个回撤的区间。好，那区间其实会分成很多的数值，我们等一下再来做解释。我们点选一下。好，那假设我想要知道这个下跌波段它未来会回撤到哪一个区间，我就可以从这个起点开始点一下，往下拉。好，那到你要的终点之后再点一下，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它帮你自己区分好了。但是在一开始的时候啊，它并不是这么干净的齁，要做调整。那要怎么调整呢？就是按这个设置的地方点进去。好，点进去之后呢，会有个样式。样式里面啊，第3排跟第2排的数值呢，我们通通都不要，也就是勾勾的部分都不要打勾。那在第1排的部分呢，我们也只留下5个数字。第一个数字是0， 0就是起点的意思，开始上涨的价格，或者是开始下跌的价格。好，那再来是 38.2， 38.2 就是1/3的一个意思。那 0.5 的话呢，就是 50%， 也就是一半。那 61.8 的话呢，就是2/3。那1的话呢，就是 100%， 也就是原点的部分。那如果你觉得颜色啊，你不喜欢蓝色，你可以换成你喜欢的颜色。按这个使用一种颜色，就会全部都变成一种颜色。好，那我们点选确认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它变得比较干净一点，而且只有3个数值。那至于百分比的回撤使用呢，欢迎去看就是技术分析的一个影片。那今天的影片内容主要是教大家说知道工具的位置以及这些工具的使用方法。